卢金山的母冤枉，为了要得到卢家所有家产，用计和卢金山的小弟金海代替金山去长山买石头，冤枉来买通家庭江水啊，在半海中将金海杀落去海底，而且回来讲金海啊是款黑款盗走，冤枉顺这个势啊，将金海的母素心啊赶出家门，未去菜店堵上，而且将素心的幼囝立林吸死了后，等在死人前啊，好在这官邸下供所求，而且由沈永东的官署捡起钱，封杀落去大海的金海，有关圣帝君的这个香火宝贝，将性命捡倒转。经过几年后，无路通好去的金海来到沈永东，竟然拄到同款住伫沈永东已经变成矮狗的江水。金海本来趁江水啊伫咧困的时阵，要将伊抬死，想袂到这个时阵，伊竟然来发现江水的变。是假，请你原谅我。你害我沾到你，害我流浪，你害我妻离子散，我哪可能原谅你？你爱忍耐大事。什么人？什么人？你头家，请你原谅我，要杀你不是我的本意。江水啊，你会忍耐我是吗？请你原谅我。请你原谅我，江水啊，江水啊，你甲我讲话，这代志一定有啥物原因呢？关圣帝君只是我的忍耐，我就继续忍耐，把这件代志调查清楚。叫你找我什么代志？我们俩做去吃，来干部，你干嘛去？安尼一定做算的啦，我嘛要跟恁去做去吃。好，行。我的囡仔吼，就是这个阿华上歹管教，一天到暗吼，拢甲死人囡仔遐唔吃囡仔斗阵啦。哎，我实在是足受气的。希望文昌帝君，你能替我教示看卖啊，看会考个遐读书无，好不？哎呦，啊！即款功夫要哪会看口咧啦？哎呀，请来伫表演。咱老娘啊，来不及啊！头家娘啊，头家啊，来分钱哦，分钱哦，来分钱哦！哇，你也看，迄块牌也是安尼啦，家伙去用霸占，啊，四大人去用拍甲残废，实在足可怜的啦。无像拄只迄，迄骗食骗食，迄两个狗囡仔。啊，迄囡仔人，迄即较可怜啦，来，关好，来，加摕一个。加摕一个。对啊，好难抓到七桶啊！你这戆阿呆、戆蛋头，阿哥呀，我真戆，加油！爸爸，哎呀，莫
来拍阿华啦。阿华虽然看起来戆戆啊，但是伊今仔日的功劳算够大呢。我杀啦！我杀啦！我紧啦！啊，了过你啦！我杀啦！总共只有53个钱。53个钱啊！咱有53个钱，会当去开迄个老查某啦。我看开查某我好爽，我哩要行去开查某。真憨个，这细汉囡仔讲要去分钱，予大汉囡仔开查某，那这听着是真艰苦。佮讲是要开老厂个，迄才一年吼。人讲大人就爱做囡仔个好模样，要讲话佮做代志，就爱先替囡仔想，毋通忠直不正去歪下娘。那安尼等待成形，就真歹救。像做囡仔安尼，无人管，无人留，予咱看到是真担忧。佮讲要去开查某，迄就是在真夭寿。你哪？哦，苏心，你来接啊？哎，苏心啊，恁大伯来找你啊？大伯啊，来啊，接起啊，接起，安怎样？恁某跟我冤家冤事，我倒转去代你斗，啊，叫你来遮是要跑完？唔是啦。我是来看寿星的有啥物需要，我去传啦，顺便送一款钱给伊开啦。鸟鼠的口粮的计有心的，芳姐啊，莫安尼啦，恁大伯嘛是有伊考中的，伊有考中，因某哪无体谅，讲因哪有啥物考中啊？大伯是因为讲寿星啊，美芳啊，讲我无唔对啦，我直直恁来。是想要，予咱一家伙啊，会当平平安安过日子。啊，一家伙的人啊，即摆寿星在咧过什么日子啊？啊，寿星冤家，敢毋是恁老家的人是？我知啦，我万万想袂到，我忍耐，予这家庭变作两家山体，我实在对不起阮老爸。我毋捌看到哦，沙埔人像你你遮尔啊无路用啦。人讲哦，某是钱财大饼碗啦。哎，那伤过分哦，你煞袂得离，你去海口食番薯。美芳姐，这离的要哪遐遐尔简单？搁再讲，遐个囡仔嘛免无老母啊。惊伊无老母，无要紧啊，我照伊囡仔做老母啊，我嘛会用疼伊啊。嗯？嘿？是譬如话在咧讲的哦，我不这意思哦。哎呦，好啦好啦，哎呦，罗老板啦，哎呦，阮这个查某囝啦，喜欢就对啦，你都唔知咧哦，人伊是嘴甜，目睭会牵丝，食落去会煞嘴，你若揣着吼，哎呦，你就大富贵呀，哎呦，这好这好啦嘿。无啦，我哪温顺，我讲着话。请白白啊！袂啦，你会吃，是坚持啊，道理会吃。无像阮某，伊会吃，伊是无道理会吃。对，人讲都爱真公吃，唔通愚度吃。哪会当娶到真公某？那你的翁走路拢嘛有风。培养一个气氛一下，来，气功来。哎呦！人又歹势啦！哎呦，你这破皮哪里呀？妖怪计生，记得啊，你别唔。哎呦，啊人对歹势。哎呦，歹势我也对呀！哎呦，这好，这好啦啦，来，我们培养感情哦，这无咱的代，咱进来去，进来走，进来走，哎呦，这吃好，这吃好。
老三头，搞我错啊！所以走擦干了呀，妈，哎呀，要求死你啦嘞！我不这样弄死你，看我多生气的哈！那你弄车搞我死啊！你丢了他那边偷钱来，我那边我不爱跟你计较啊哈！哎哎，你今天给我摘血啊，别搞别乱丢的哈！你是你偏胖，你刚才给人家要送。什么艺术？有够在钱，就会来开你这老三头啊！你别开我！哎、欸、哎、欸，我真是我要开我啦！哎、欸，好好好，这我哎，你开老三啊！对呀、啊。你真是要开我？无唔对。啊好来，讲出嘴便是话。恁若有钱，恁祖妈就拆腿给你开。破金雕，破金雕。哎，看到无？我真是提钱来了哈！那好啊，就是伊那济哩，无饲你拢唔知恁祖妈十八只乌鸡行行改了。来，水母来了！娘，太老三条破破蛋！要怎麼開我？我哪知道要怎麼開？不要開喔，來，本姑娘給你教，請兩位公主坐咧哈，來，請坐，請坐，嗯，來喔，現在開始要開了喔，來喔，這叫做點魂盤，嗯，什麼人要飲茶？我，你喔，來，公主請了，好，多謝。喂，这是什么茶？那臭什么臭什么？这个是恁祖妈今仔日的头一泡，五香十八味。嗯，来呀、哦，点熏。点熏。等等，我的嘴娘收太高啊，太高。无闲，来，啊无，你家己食。食薰哦，嗯，食薰哦，食薰。嘿，哦，那一只可恶啦，哦哦，歹味，歹味呀，嗯，嘛歹味呀。来，我甲你宣布，你即卖已经开锁，闲得呀。你来讲啥？安尼也开锁啊？安尼就开锁。你钱已经交啊，啊，这叫做点分盘啊，你咯，你嘛你咪啊，啊，吃吃去啊，啊，你就是开锁啊。人讲开差不多算，那你这无聊啊，哈。对啊。哦，哈哈哈！来来来来来，你若要佫较有聊哩吼，你就佫去拼钱，拼拼哩吼，我再佫互你开，哎，啊，我再佫甲你教。甲讲哦，安怎开一定会比今嘛佫较有聊，佫较趣味哦。好，我一定会佫来干我。嗯，恁祖妈已经大门开开，欢迎恁光临。死人啊，这个汉不死人啊！开恁祖妈，这简单。开啥子？开查某讲好耍，唔知呢。恁姐拄好开了，哪会唔知影？迄老长头讲吼，我袂用开查某，以后会用时阵哦，较气啦。啊钱呢？钱就予迄老长头退去啊。哪会安尼啦？对啊，还佫查某钱会当买糖啊。听大人讲吼，开查某足好耍的，我一定爱开着迄老查某。啊，不过咱也无开过查某，是要安怎？放心啦，咱会看大人开查某，咱就知啊。对，咱会看大人开就知啊。好，就安尼决定。真正暗啊！你还阁无想要转去？哦，我即马唔惊某啊，无转去袂要紧啊。那呢，我来去准备物件你食。来啦，我袂枵啦。对啦，我有一句话要甲你讲。什么话啊？你讲啊。那不是你啊，我都无勇气哦，对付阮家一只虎爸母啦，
所以我想要带你做生意。带我做生意？是啊。你敢唔听向讲，我是伫咧做经理。有人讲，要娶表做某，卖娶某做表，只要你啊认个正当啦。我是看将来，过去你做啥物代志拢不要紧，你答应我，我替你小心。我先回去。这囡仔是看甲笑兼跳，因感觉大人哪会遐尼袂见笑？是安怎查甫查某就安尼懒条条？安尼坐小话是要创啥货？遐无聊。是讲上届好笑的是这个罗金山，伊今仔日来违背因某，迄就无简单。那安尼，这个美芳一定有好手腕，才会当让这个罗金山感觉伊，逐项拢比伊某较赞。那这点，我娃娃就爱带来等。是讲，囝去看到老爸咧出气啦，这就真稀罕。这代志呐，别空，唔知要安怎办。你哪在这？嘿，干脆，叫我对你去。斗阵去长沙买花，叫个金海啊，都无甲你做伙来转来，到底是为虾米？我想要问你的时阵，你煞失踪啊！大头家，我要甲你讲一个秘密。什么秘密？你头家。伊是叫我送落海的。你为什么不爱卡早讲的？大头家，大头家娘，伊用毒药要打我。我刚才，我刚才，阮爹也救我。伊只是我大家的狗，你是不是神经毒？你卖编故事骗我了。我会用当家的尸体救出，假如讲我工作的所讲的老报告袂错，我跟这尸体个关系无望到。大老家，你敢知影？我这大日子我过了偌痛苦，我良心有偌不安。过去就过去。嘛，无什么证据，
就算讲互别人知影，阮某嘛无代志，伊寡妇内底有人啦。不过我罗家名声都怕害掉啊！我看这秘密啊，你继续保守好。我袂妨知影，也毋过大头家，你嘛爱替我保守我家的到底。万一许大头家了知影，伊绝对袂放我煞。我答应你。多谢大头家。等下你来到什么时阵？哎呀，叫我来等啊！你不要规矩，你跟哪等啊？刘焕忠嘞？也是呐。你安那？你安那？哎，你出个恶人哦！三更半夜等啊，这嘛是咧骂囝，咧骂什么意思诶？你也敢讲？伊那是你照顾的嘞。伊伫外口做歹代志啦，有啥歹代志让我做？你，伊哦，伊去买别人个窗仔门做他啦。是啊，阿婆啊，你奈遮好大胆，细细汉若啥物代志好，去甲人做贼啦？你是，你要死啊哟？不是啦，不是啦，我唔是去做贼啦。无你创啥？买窗仔门唔是做贼，是去看人开查某啦。开查某？嘿，哎呦，啊你要好命啊，来要做阿公啊呢？无啊，啊是安怎会去爬窗仔门？你哪会知？这，哎呀，你免问啊啦。阿华，我问你，是安怎你去爬窗仔？你哪底会知影？因为我看到阿爹甲一个查某人做伙。干啥啦？你实在有影甲天公照胆呢？恁祖妈为了这个家艰苦受苦。你今日敢去开查某？你有够无良心！你有够无良心！你这个死！你这个死！你这个死！好啦，卖讲怕啦！哼！你做迄个见笑呆，你搁敢对我大细声？哼！你做的代志啊，比我讲够大过肺嘞！你是咧讲啥啦？我讲啥？你害死阮小弟金海啊！你当作我唔知晓？你后边讲，明明你你也袂见笑小弟。是一寡钱某嘞，走去遐享受，是安怎变作我甲害死的？一件代志，天灾地灾，你家己知影。你上好家己想想啦，莫插我代志啦，家己也早早去忏悔啦。哼，江山啊！你们这爱不专心打，哈，你们是在。可怜，就一样。我哎，我错这个啊！哎，刘老板啦，哎，我要收单了。我知啦。啊，美芳家寿星有滴无？哦，准备要休困啊啦，要休困。哎哎，啊，什么代志啊？我要替伊两人赎身啦。你要甲伊两个人赎身哦？是真的啊，假的啊呢？真的啦。哎，哎，我这钱。哦，哎，大姐，我得搁收一个了嘿。我当初时吼，甲米芳啊买来时阵吼，300元啦。哎，啊那寿星嘛吼，啊，今日就逐个月拢摕来摕五两的吼。啊，这个五两吼，某家来来家某安尼吼，哎，来啦，你家己算来。啊，我这一千两。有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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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先该叫，我该先该叫吼。哎呦喂呀，寿星的啊，破病不是？哎，米芳的哟。我爱心，我查某起来。哎呦，母啊，啊你是啥物代志啦？已经这暗啊，啊你是要搁叫我接多一个人客啦？唔免接吧，唔免接吧，从今以后吼，你甲你母一个就好啊，叫做罗老板。人伊哦，要甲你两个人赎身了。赎身啊！大伯，刚刚店家大
惊啥？伊对不起咱罗家，对不起我，更加是对不起你啊！赞，罗老板有气魄，气魄好了。哎呀，金山哥哥，李芳啊，我替你小心啊，是因为你对绍兴的有义气，希望啊，和绍兴的做党务。你帮我对绍兴的亏欠。不过，阿恁某咧？伊那是哦，原形不改哦，我就将伊哦立言。赵、钱、孙、李、周、吴、郑、王，大家倒啊读一遍。赵、钱、孙、李、周、吴。麻烦您大家叫头顶的字写一遍哦。好。来，我教你写。好，多谢先生。来面的，你来者。管事的什么代志？外面，你跟我来大屯走一撮。是，我知。恁大家搁在里只写字，听到无？在。先生出去啊，咱出头听啦。唱歌，你讲啥歌？你也晓得未？调子顺利。九五帝王，我哪会袂晓？唔知啦，聪哥，我是讲开查某啦。哎呀，但是阿伯个爸爸是要开个老查某。无用讲阿伯是爱开个老查某。应该底摆啊就无去啊，要哪赚五十块钱啊？我有一部上紧个办法。啥物办法？就是咱来去做剪纽啊。还是做窗啊？嘿啊，老板抓到，还搁一个甲咱讲个，莫去予人抓就对好啊。啊！我看哦，你是无胆啦。相公，我无胆，行就行嘛，惊你哦。冲啥？是人啊！快点快！快点不过我明明看伊走起来才来呢。有遐一个空死人的所在嘛？因无迄个警察伫里内底，我来，我来。我。袂讲话，我是无想要讲话。可恁这囡仔，哪来哪皮，哪来哪热，我无讲话袂使。哪个鬼咯？恁这囡仔，拢足过分的哦！啊？你刚刚偷买水果，即摆嘞，搁做正牛啊？手伸出来！尤其是你，阿强你，歹抓头！你讲这话，我敢唔敢？我唔敢啦！以后看你敢去做贱女啊！阿强，着你！阿狗姐，你唔是阿狗，我是爱叫你啥物姐啊？赶快叫阿狗姐就好。好！先生，你进来啦！先生，你进来啦！
花，你先回去。死人囝仔，是。阿母毋是甲你讲过，死人囝仔遐个囡仔，大家拢无读册，足歹教死的，连你嘛足歹教。伊有读册啦，有一个下狗，一个伊甲因教死啊。下狗会甲恁教读册？啊，册名毋出来跋杯。下狗一个伊无下狗，伊会晓讲话哦。伊会晓讲话？伊毋是袂讲话，伊是无爱讲话。原来江水啊，伊是假下狗。哦，就是安尼。金莎最近好亲像知影我加害金海的代志，敢会是江水也甲伊讲的？那安尼我来试探看卖啊！足好个，足好个，真是足好个！你头家，你还活在这世间，安尼我都袂杀人犯啦，安尼我都袂受着良心的责备，我都袂安尼日日夜夜活到足艰苦个。你搞啥物？虽然我搁活哩，但是我的命不是因为你要害我，所以我才活在这的，是因为关帝爷救我，我才有可能活在这，你知无？你也是关帝爷讲救你的，你害我变成这个模样，你害我妻离子散，你害我流落他乡，你为什么要来做？你为什么要来做？你老爹，我知影。我知影这一切都是我的不对，我嘛知影，你即马真怨叹我，还不你敢知影这件代志的幕后主使是谁？就是大头家娘张月娥。我只不过是一时的糊涂，我一时的贪财受益利用。还不过，这件代志完成了。竟然用毒药要甲我偷袭，要杀你，要叫！我袂用让张月娥逍遥法外，我要来官府自首，让伊受着应该受的罪。少爷，当年是你陪我去唐山，讲这一切拢是我做，我拿这钱款款来逃走，怎奈你要去自首，讲是张月娥做的？官府哪有可能相信你啦？我相信官府一定会调查清楚的。那是事实，会使明辨是非。安尼官府就无啥物冤枉案，应该嘛无啥物枉死鬼啊。要唔过你怎么等来？你马上出面作证啊！我的明辨是安尼，无人认得出我。那是官府骗你，嘛使讲我唔是卢金海啊！敢讲咱两个着要永远住咧这神勇洞，袂用报仇，不见天日是无？只有忍耐，这一切只有忍耐啊！当水啊，我即马通思念，通思念就是我的后生阿林。听讲伊去用本，还是本去干？你敢知无？这，你知哦？你紧讲！你老爹，你老爹，小小爷，已经死了。什么？你什么死？你老爹，小小爷，是去我大头家呢。用棉被活活吸死的，是我，是我亲手将小少爷的尸体放在咱神勇洞的门口，伊对面干尸体的牌仔甲断掉的。做过啥物伤天害理的代志？为什么？为什么你要害我妻离子散？为
为什么？你老爹，妈的！阿姐，你别气了。不过，你买遐高级头家娘啊？好，阿叔叔，你买个高级的真娘啊？你头家，你误会啊！头家娘，你是卖笑不卖身？你讲的是真的？我要来娶你。我嘛唔知，伊敢会来偷钱㖏？袂啦，有诶，够少个伫内底，无可能啊！今日去阿华因兜耍啊！行。阿忠，你今年几岁啊？十四岁。十四岁啊！十四岁，会用勉强家己照顾家己啊？会够少啊？你的意思是不是要赶我走？一九七啊，你别赶我走啦！我以后袂偷摕别人的物件啦！一九七啊，别赶我走啦！阿强，一九七啊，不是要赶你走，你别哭啦！阿强，你咱这顶囡仔内面，你上大汉，以后一九七啊，若是无伫的时阵。你都要好好照顾你的小弟兄嘛，你知无？阿高姐，你要去倒位？阿娇嘛，我少年的时阵，曾做过一件唔对的代志，我良心一直拢真不安。我怎么决定？我要来官府自首，安尼才能弥补我所有的过错。你高静啊，你别去啦！你高静啊，你别去啦！阿强，你高静啊，要教你的，就是咱做一个查甫囝，千万袂用犯错。咱若是犯错了后，咱就要负责任，安尼你知无？阿强，你高静。这个工作。竟然是假的狗，伊要去自首，分明就是要对付我嘛。虽然我有靠山，也毋过官司的代志究竟真歹讲。而且这么多年来，伊到今嘛才要自首，一定有伊的原因。不行的，我一定要斩草除根。顶届毒你无死，这届绝对要你死无命。怨我实在怨性不改，一改过一改，一直甲人害。查某人实在恶如屎，罕只看到像像怨我啊，这呢歹。啊，这个江水也是浪子回头，才会嫁做下狗。怨我啊，搁要改杀人灭口，安尼江水啊，敢知影通走？啊，怨我啊，你实在有够傲，这报应若到，你真正会死无人哭。无啦，姐啊，我来找寿星的啦。你要来找寿星的？哼，真作讲你有钱要来找寿星的嘛？歹势吼，嘛已经用寿星去啊啦。什么？用寿星？嗯，你是去用什么人寿星的？阮这行啊，阮有行规的了，哪会随便人讲的？对不对？这保守秘密的啊。我唔是什么外人啦，我就是寿星的安罗金海。你罗金海？是啊。我就是罗金海，你是咧骗笑的你哈？哎呦，笑死人咧哈！我虽然是唔捌罗金海，但是我嘛捌听到耳红啊了。罗金海是半山城的财主哟，像甲你，哎呦，要笑死人，要笑死人，咋咧？你相信我，我真正是罗金海啊！哎呀，
你若是真正是罗金海，有在顶回来，你若无直接讲，因为我，你明明是来要甲装死的嘛，阿青啊，阿忠啊，把这煞变掉，拖出去。姐啊，你相信我啦，我真正是罗金海啦，顶界来，我来找素心，因为我怀疑伊是毋是失职，是我误会伊啊，这界来。我真正是要来找伊啦。哼，你讲素心的，阮素心的定来讲哦，讲伊翁哦是一表人才，我还缘投你了，敢若亲像你，三分无亲像人，七分无亲像鬼啊！爸啦！是。我算算啊，袂使啦，阮阿母不准我出去算啊。哦，原来是安尼啊。无看着冲哥啊！阿公只下有代志，伊无来啊。我讲做伊阁去开查某个嘞，伊也无钱要来开查某。恁今仔奈无去做去食？啊，无爱甲爸像妈妈做去食。而且歹命个前妻，逐个拢教阮找，拢无时间去分哦。啊，我有办法啦！阿强，你有啥物办法？阿华，你去牵恁老母钱来管。哈！袂用一啦，阿公就有讲过啦，袂用偷过别人的钱啦。然后阿华家己去开因老母的钱，讲毋是算偷过。好啦，阮阿母钱真多，趁你着，我嘛拢知。阿强，即摆你跟我去开。好，恁大人多加当啊。你来较紧的哦，袂用去开伤久哦。好，行。是毋是要去叫阮善勇堂？是啊。你若安尼，就坦白甲阿娘讲就好啊，我也袂受气啊。真的。阿强，这钱你摕去。好。我只有一罐保养酒，你赶紧予恁二狗一个啉。好。啊，不过我迄间有迄款的二狗一啊，伊个人较避暑，恐惊阿娘讲我送予恁的，伊就袂啉。你爱甲伊讲呢。唔通讲是我给你的哦。无要讲啥？啊无，讲迄个新丁菜店迄个素心阿姨啦。素心阿姨。对啦，安尼你也好讲个。哎。安尼真好，安尼等者稍等我，我来内底灌酒吼。好。等我哦。好。想袂到阿娘对二哥姐这么慷慨呢。原底阿公，阮囝去予伊个张华儿刣死，无过毋知阿走去倒，我真正全然无希望啊！我真正忍无可忍啊！否极泰来自，罗金海，你看啥物人来？美芳姐啊，你今仔好呢？美芳姐啊，我甲你看啦。唔免啦，佫较好，你当我看。素心，素心，素心！嘿，你对伊个青鸭掌啊？你毋捌看到细查囡仔是？你目睭遐尼大，你想看啥啊？我毋是青鸭掌。你毋是青鸭掌，啊无你啥啊？我是素心阿。素心，你袂认命我个人，嘛爱认命我个声。这什么物件？是不是你偷摕的？不是啦，那是素心阿姨哦，你收啦。素心，来来来，这素心送的，可能是保药酒，我一定爱啉。无啊，开我给你啉。好好。素心阿姨绝对可能拢已经传你啊。
这里头家面实在有够善良的，一点仔都拢袂敢扣分。阿娇，阿哥姐，你在讲啥？无啦，我先试看卖。这酒，啊！阿爸，你想我？酒，阿爸姐，阿爸姐，阿爸，你想我？酒，酒哪里有？一个，这就是我的，而且阿文的不给你。阿哥姐，你想想，我想要给你一个，我要给你一个，阿哥姐，你想呀？阿哥姐，你想？我这段时间，我这下会跟你到底生活，我已经这么久啊，阿娇，那个，那个，啊，我留在这到底要去创啥呢？嗯，阿英英无代志，我叫你来这要创，当然是有代志啊。啥物代志你讲嘛？是要叫你等人。等人？嗯。谢你。你看，伊是啥？伊是啥？哎呀，我是金海啊。金海，大伯啊，真正是金海倒回来的啦！啊！这是金海啊！你回来，你带我倒回去啊！为什么这么久都无消息啊？阿兄，这讲起来话头疼，这一切拢是阿叔所做。到底那杯茶酒不知道喝下去，假使这次若无死，输下去我嘛不知道要安怎。队友，啊你嘛好啊，七暗八暗啊，等下搁咧大细声。嘿，今日是咧安怎？上这个菜店查某带回来咱家。你快点嘞！我要拍你，搁要替你算账啦！要算啥物事？哦，原来你就是许这个菜店查某甲你卖，才会甲天公照打，到今仔甲我拍。哎呦，无唔对啦，我是好利精啦，专门伫咧卖人诶。啊，你是啥物精？拢专门伫咧害人。你阿伯讲。哎呦！你甲我讲个清楚，你卡孙阿伯白讲，我着为你个嘴跳破。我无白讲啊，你毋是害死恁小姐，佮害死恁孙阿玲，敢讲这是无影个事？你这臭杂物，菜店杂物！你真好胆，你竟然为别人，为外人在咧拍我！姐，你唔知哦，我唔是外人呢，
我这摆是罗家的啦，是金生的细，我是恁妹妹。你这臭查某！哎呀，好啊啦，摸唔对啦，伊是罗家的人。罗金生，我今日要跟你算账。安怎啦？是我要跟你算账啦？你看，伊是啥物人？人无成人，鬼无成鬼，我哪知影是啥？你唔知伊是啥？唔知啦。伊是我小弟金凯啦。伊是金凯。你这个杀人凶手，你竟然叫江水啊！你准定害我。你阿别讲，我袂侮辱我。我无话袂讲，江水啊，就是恁姓。江水啊，哼，那安尼真好啊！你著叫江水啊来甲我对峙啊！好歹我要甲你拍死！你这个杀人凶手，我今仔就要甲你拍死！你这好爸母，我今仔你一定甲你拍死！你是安怎啦？我们铁狗吃报仇！啊？铁狗吃报仇？你是安怎？你当死的啦！你是安怎死的？就是你，你叫人摕保药酒给矮狗小姐，原来的保药酒有毒。你别讲，你竟然做出这款代志！我根本就唔捌你，我有可能摕啥物保药酒给伊？你莫听这笨手囡仔直接咧讲白贼。我麻烦大家，你若搁讲白贼话，我想要甲你抓去厦门关卡村哦。哼，是我要抓你去厦门啦，去治罪。一群白贼囡仔讲的话，都让厦门甲我治罪。你是要拿啥款？就是恁这群菜店查某，西人这囡仔，你给我拍，我看你规日就有罪啦！什么人有罪啊？去官府讲啦！你上好马上离开罗家，我要跟你离言。你去啥是？阿华，阿华，你哪爹？这摆你无爱啊？行，跟我来走，行啦！我袂跟你走啦！你这个少年！我亲眼就看到你开保药酒给阿强。你还有什么话通讲？阿华，我是恁老母呢。但是你若要下死，会讲真啊？你是去笑的哦？我无去笑，我即马爱讲实在话。阿华，行，再来走。好啊啦，破户，出去。我不爱。出去啦！你莫出去啦！我不爱出去，我来出去，我要吃什么？我要出去开门啦！我不要出去开门啦！你上好马上离开老家，我要跟你离呀！恁的心肝吼，实在是足好个啦。啊，江水啊吼，甲恁害到安尼，恁含一出来扣分都拢无呢。因为财死，命为失亡，因为一时贪利糊涂，最后嘛后悔啊。
也得到应该的报应。是啦，虽然讲伊将阮阿母陷害，啊，不过伊嘛受人控制啊。人伫个讲，万生无万死啦。啊对啊，管事大人，阮两阿母有一件代志要甲你参详。什么代志？你做你讲啊。我们来这囡仔，全部领养回来阮卢家。这囡仔拢要带回去哦，安尼敢袂伤多？袂啦，我有一个囡仔。伊若无死，嘛亲像阿强这个年岁，啊，像阿强安尼哦。讲起来，感谢恁神勇堂，阮惊死了，干脆来偏来恁门口口，一定是恁神勇堂人来提起袋。啊，恁家身躯面顶，敢有啥物较明显的记号啊？有啦，伊个脚床铺哦，去予床铺做一个记号，一粒红红啊。阿强啊，你紧个裤脱开。袂使啦，阿哥只有甲我教过，袂使脱裤，看就是我。紧个裤脱开，甲脚床被哦，予老人家、老大爷看者。看脚床裤哦，袂使看就是我。管事，阿强就是阮的囡仔阿静。李姐妹，伫个神勇堂的门口口，我看到阿强这个囡仔的时阵，伊就已经死了。我唔才想讲，先甲赶入来内面，谈好准备要甲抬开。哪会知伊汹涌怎嚎出来，佫嚎到足红声的。无法度阁活落去，感觉吼足强。我唔只会甲号做阿强。阿强，我来啦，是你亲生爸母来。啊，这是我阿亲生爸母，阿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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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要来这做工课是？嘛好啦，啊死一个下狗查甫的，再来一个下狗查某，各位师长兼外贴的好朋友，唔知影你看完中华第一家，你带囡仔感受安怎呢？人讲人之初性本善，囡仔就亲像一张白纸，伊出世绝对是善良的，无受污染。这张白纸，你若甲伊喷彩色的，就是彩色的；甲伊喷黑白，就是黑白。对囡仔的教育实在真重要。
毋忘你我，咱做爸母的人尽一点仔心，予以后的社会会当较和谐，未来的台湾会当搁较高尚。节目最后要感谢这一集的赞助单位，首先要感谢当然是咱彰化市长温国明，咱这个奥多麦市长阿祖搁再一摆甲你说声，也要感谢这是咱彰化关圣帝君庙的主任委员陈孟奎陈先生，也搁有是彰化的市庙主任，这是咱苏明安苏主任，也搁有是咱圣帝庙咱遮所有委员，相当要感谢这是嘉义东海炭烤海鲜餐厅咱的杨佑珍杨小姐，也搁要感谢这是咱嘉南和平岛咱的海巡署所有咱遮队员吼，其中兼外贴的好朋友，咱已经进入七月了，相信大家若捌看过歌戏，捌看过电影，你就想着讲牛年吉利啦吼。这七月七七是牛年甲吉利哦，还佫有迄个喜鹊搭个鹊桥，互因一年祭一拜哦。你敢若知影讲啊，这个牛年吉利的吉利，就是七仙女最后那个小仙女，你知不知道这个？吉利也就是保家母。讲到保家母，你敢知影咱人吼，来到七十六岁吼，咱就爱做这个成人礼哈。咱的农历七月七七，咱伫个大甲铁尖山的西林宫吼，人真有心举办一个吼空前绝后的真大的这个成人礼的这个在这来做庆祝哈，这一天我唔忙，咱做西中兼外贴的好朋友哈，啊，恁若拄好有闲，咱不妨囡仔试试，带来遐看看，看成人礼安怎做。今仔日阿祖吼是伫个嘉义吼花甲之家新天地所打扮的哈，感谢有缘还有美雪为我打扮，赵晶是我的好朋友江水，西中兼外贴的好朋友，这集要演的是什么村呢？我跟你说要演七仙女啦，这七仙女跟歌戏跟电影拢无同款哦，这是非常爆笑的七仙女。我们下个礼拜三台湾奇案的七仙女，我们礼拜三再见。